林凤朝老师。我们回家吧。 同学们，不要再玩了，赶快进教室走自习。好，老师早。早，赶快进去哦。好。你好，请问你是新来的老师吗？没错，我叫林凤朝，我跟我先生一起调过来的。我先生是新来的校长。啊，原来是校长夫人。啊，你看起来好年轻哦。你好。 我姓赖，我叫赖淑美。赖老师您好，不过不要叫我校长夫人，叫我林老师就可以了。是吗？那以后我就不客气了。大家以后都是同事，不要这么客气。薛老师啊，您听说了吧？县政府派来的新校长今天就要来上任了，还有一位新来的老师。 听说是新校长的太太，不知道这对夫妻是怎么样的人呢？哎呀，我说老丁啊，你紧张个什么劲儿呢？啊，你管他是谁啊？他是谁跟咱们有什么关系啊？你说是不是啊？没错，薛老师，您说的对，管他是谁，都跟咱们无关。对，喝大。 薛老师、丁老师，各位老师，我向大家介绍一下，这位是新来的老师，叫林凤朝老师。大家好。好。我们喝茶呀。好的。林老师，我带你去你的座位吧，你的座位就在我旁边。好。这是你的座位。谢谢。赖老师，这里的老师都是这样。 一早就这样喝茶、看报纸、聊天吗？各位老师好，我是县政府新派任的校长，我叫陈文忠，很高兴能够被派来这里跟大家一起共事。啊，你这个可恶的小偷又来偷东西啦！从今天开始，我一定会竭尽所能的为学校付出，也会跟各位老师站在同一阵线。 希望未来可以跟大家一起为这个学校努力打拼。
也是我们学校的老师啊。你好，之前一直没有机会自我介绍，请问老师怎么称呼？我叫薛古城。薛老师您好。谢谢薛老师这么爱护我们学校，有机会再好好聊聊。那请各位老师准备一下，等等就要升旗了。哎，薛老师啊，刚刚新来的校长说你们之前见过面，这是怎么回事啊？是啊，他还谢谢你爱护学校呢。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哎呦，根本就没有什么事嘛。我第一次看到他的时候啊，我就对他没有什么好印象。这种年轻校长太天真，什么都不懂啊！来，咱们喝茶，喝茶，哎。老师坐。赶快进教室上课了，快要上课了，还在那边玩，赶快进教室。好了，大家安静，要上课喽。安静一点，再不安静，老师要生气喽。快点回位上坐好。各位同学，从今天开始呢，老师就是你们的班导师。这一节我们要上的是数学。等一下呢，老师会先出一些题目给大家做，顺便了解一下你们的程度啊。啊，我们连99乘法都不会，老师不要考我们。怎么可能？99乘法是升中年级之前就要会的，不是吗？这位同学，你叫什么名字？我叫黄小琪。小琪，刚才有同学说你们连99乘法都不会，老师不相信。老师问你，7乘8是多少7乘8，答案是42吗？7乘8，答案怎么会是42呢？有同学知道正确答案应该是多少吗？1000，不是1000，是99，我们现在不是上课时间吗？怎么会这么吵？同学们，赶快坐好，不要吵了，赶快坐。哎呀，快坐，快点！干什么？上课还到处乱跑，统统给我进教室！你们再不进教室，抓到了哈！统统给我进去，进去！你也是，还跑！我处罚你们了，我跟你讲，坐好，停不停手？我讲什么啊？坐好，停不停？统统给我闭嘴！谢校长还在忙啊？是啊，我想把教职员的基本资料，还有学校的财务报表看完再回去。你要先回去吗？没关系，我等你好了。
好意思哎，还让你陪我一起加班。没关系，今天你辛苦了。我有感受到薛老师他们对你的敌意。你也不好受吧？他们应该也是孤立你吧？他们的确对我很冷漠，不过我真的不懂哎，他们到底为什么这么排外啊？我听工友老张说啊，之前来的校长，个个都无心办校。我想是因为这样，他们才会对新派任的校长没有好感吧。可是他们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啊，他们根本就没有认真在教书，你知道吗？我今天上高年级的数学，班上大部分的孩子居然都不会背99乘法哎。我也注意到了，每堂上课的秩序都非常的混乱，有心上课的老师，学生不受控制；无心教学的老师啊，干脆让学生放牛吃草。这个学校怎么会这样呢？那以后我们该怎么办？施老师好。施老师，不好意思，打扰您听戏。有一件事情想要请教您。都放学了，你还有什么事情要请教我啊？是这样的，今天您在上数学课的时候，我刚好经过，看到您让学生自习，想请教为什么您这样做呢？校长啊，你管的太多了吧？那是因为班上的学生呢，有很多他都不会背99乘法表，所以呢，我就让他们在教室里面自行学习呀。可是就是因为学生不会，才需要您教啊，您怎么会让他们自习呢？今天这一堂课呀，他们是又吵又闹，我非常的生气，我就让他们在教室里面自行学习呀，不让他们在外面乱跑，免得给学校制造麻烦。我告诉你啊，我这个老师啊，可是尽本分的了。薛老师，您这样不行的，您把他们留在教室里面自习，这样学生会更学不好数学啊。我觉得你根本就是……怎么？你觉得我怎么？没事，薛老师，没事。没事，没事就不要来打搅我。好，不好意思，薛老师，打扰您听戏了，我们先离开了，薛老师再见。那个薛老师他根本就是不负责任，居然还敢说他已经尽了当老师的本分了。不是，你刚刚跟他说那话有用吗？他现在已经对我们有敌意了，我不想让情况变得更糟嘛。所以呢，你打算就这样忍让他、迁就他？那学生的权益怎么办？我没有打算要容忍他、迁就他。我当然也知道让学生好好的学习，这是很重要的事情。可是很多事情不是逞口舌之快就可以解决的。而且我已经想到方法了。什么方法？你还记不记得我之前实行大单元教学，把学校整体的成绩全部都提升起来，校长还因此拔擢推荐我。这一次，我打算再从大单元教学着手，让学校的老师跟学生都可以动起来。你想的太简单了。以前你想做什么都有其他老师可以帮你，但现在你就只有我可以帮忙。那个薛老师对你爱理不理的，而且他对其他老师又有影响力，我觉得你要成功机会很小。可是如果不去试，就永远都不会成功啊！就算其他的老师不支持我，我也要去试。我一定要改变现在的状况，要让老师对教学有责任感，让学生知道自己的本分是什么。实行大单元教学是最快的方法。走，赶快进教室。
各位老师，我希望可以在学校实行大单元联络教学。所谓大单元联络教学呢，就是用一个主题来贯穿所有的科目。这一次呢，我希望用责任感这3个字来作为我们生活学习还有教学上的重点。我想用接下来的1个月，让孩子们了解到自己的本分是什么，所以要请各位老师先担起责任，搜集跟责任感相关的资讯。校长，徐老师请说。刚才校长说哈，不论是国语、历史、社会、生活伦理、自然的科目，尽量去寻找有关责任感的故事跟题材去教育，让学生啊尽量去发挥出责任感。这些科目啊跟责任感是可以互相结合的，但数学呢？数学可是一个萝卜一个坑啊！你要数学跟责任感怎么结合啊？徐老师，您提这个问题很好。我们只要把数学题目的设计呢，跟责任感做一点相关的连接就好了。比如说，让父母给孩子们50块去买酱油，那到底应该找回来多少钱？可是途中呢，他可能跑去买了零食或是玩具，那最后只剩下多少钱？那如果有责任感的做法又是什么呢？借由这样的方式呢，去引导孩子们了解责任感的重要性。另外呢，我也希望在每一间教室后面的布告栏上贴上跟责任感相关的宣传海报，让孩子们时时都可以看到，可以互相提醒。你怎么这么烦呢，校长？你当真我们这些老师没有事情做吗？高3组的学生呐，对美术设计本来就不行啊，到时候还不是要我们这些老师跳下来帮他们做吗？对啊，对啊。我知道各位老师平常都有很多事要做，所以这件事呢，需要各位老师之间互相帮忙。如果忙不过来没关系，随时都可以来找我或是林凤朝老师。是的，我非常愿意帮大家的忙。我之前有参与过校长提出的大单元教学，我也很乐意跟大家分享经验。那海报就交给林老师去做就好了嘛。相信各位老师都知道，师者教也，不教则师师职也。我们都是老师，教育下一代本来就是我们应尽的责任。我们是偏乡的学校，孩子们要来上课，已经不是一件容易的事了。相信在座的每一位老师都是非常优秀的老师。我们学校的孩子们还仰仗各位老师耐心的付出与教导。我先代所有的孩子们，谢谢各位老师，谢谢你们辛苦的付出。那大单元联络教学的事，就要麻烦各位老师了。您说这新校长到底是有什么问题啊？根本就是给咱们找麻烦嘛！刚刚啊，要不是您站出来跟他对抗，咱们就给他抄死了。重点是好，搞这些真的能够让学生有责任感吗？这校长啊，太年轻，太天真了，总要有人站出来告诉他，不要让他觉得可以轻易的指使我们做事，对不对？没错。经过了这几年，我们看的还不够多吗？经过这么多的校长啊，每个都说，希望能够做出点成绩来。表面上啊是为了学校打算，实际上是做给上级看的。说穿了，还不是为了自己的前途着想。你想想看，这些校长他们都搞出些什么名堂了没有啊？不过，刚才新校长已经下达命令了。说要大家一起做什么大单元教学，薛老师，您觉得咱们应该怎么应对啊？
你们要配合，尽量去配合。我老薛是绝对不会配合的。我说了这么多啊，就是要把丑话先讲到前面啊。校长看你们这么配合，到时候又想到一些奇奇怪怪的点子让你们去做，你们可就千万不要哭着来找我哦。薛老师，我听你的，我一定不会跟校长配合。这还差不多。嘿嘿，哎呀，干什么东西呢？真是的啊，很好笑，好笑，哈哈，哎。海报果然还是没有贴上去啊。戴老师，戴老师，我有些话想跟你说，方便跟我聊一下吗？林老师，你特地来找我，应该是来问我大单元教学的事情吧？没错，我就是为了这件事找你的。我想请问，校长提出大单元教学，你觉得怎么样？你也认为校长是在找大家麻烦吗？老实说，听了校长的说明，我很意外，也很感动。我从来都不知道，原来老师可以用这样子的方法来教育学生。那你愿意支持校长在你的班上实施大单元教学吗？我自己都不懂该如何实施这个教学法，我又如何配合？还有，你也看到了，在会议上那样的气氛之下，其他老师没有说要配合，我很难挑出来说我要配合。可是你刚才不是说你很感动的吗？我感动没有用，学校老师们是一个团体，我不希望在这个团体里面引起别的老师对我的反感。赖老师，我知道你上课教学很认真，只是班上的学生太调皮。其实你可以用故事去引导他们，教会他们对自己要有责任感，这样就能带动他们的学习动力。就像父母在家教孩子要守规矩一样，在学校，老师要教育学生，让他们清楚地知道，念书是他们应尽的本分跟责任。所以校长才会说，师者教也，不教则是失职也。赖老师，我也知道你的顾虑，但是身为老师就应该要对学生负责，这是当老师的使命，不是吗？我们从事教职工作，一定要无愧于心，所以我真的很希望你能跟校长一起去做。为了学生他们未来的人生前途，让我们一起去改变学生的读书风气，好不好？好吧，我试试看。虽然不知道其他老师会不会对我反弹，真的吗？真的太谢谢你了。但是我有不懂不会的地方，可要请你多帮帮忙哦。没问题，你放心，我一定会帮你的。凤草，阿母，你家中调来这间新的学校，一切拢好无？真好啊！是讲阿母，恁哪会向安尼问啊？
因为我感觉哦，阿中最近倒转来，心情拢无啥偌好，所以我就第一烦恼讲，是不是第一学校做校长遇到啥物困难？可能是因为做校长了后代志较济啦，所以转来厝诶，搁伫想公司。阿母，你唔通有白想啦吼。也毋过，我带亚萍出去散步的时阵，拢会拄到一寡老师，我看因对我的态度拢无啥偌好呢。我毋才会想讲，阿中第一学校是毋是无受因的欢迎？阿母，你想想这啊啦。迄个老师平常时看起来拢真严肃，毋过其实人拢真好。是哦。是啊。阿无亚萍，我先抱起来困。好，你上一天的困嘛忝啊，嘛较早去困的。好，多谢阿母。阿中。你要带朋友困啊？是啊，你嘛较早休困的。我知影。我辛苦咧。袂啦。还在为了大单元实施的事烦恼吗？是啊，大单元联络教学都已经公布了，可是就是没有老师愿意配合，我在想该怎么办。有件事我没跟你说，是怕你听了会难过。我听到薛老师跟其他老师说不要配合你。我今天上课的时候就去巡视了一遍，我已经感受到其他老师不愿意配合的样子。不过你也别泄气，起码赖淑梅老师愿意配合你。真的吗？赖老师愿意配合？那真的太好了。不过我还是得想个办法，让其他老师也愿意参与才行。我想，只要有一个老师愿意去做，应该就会慢慢的影响其他老师了。不行啦，那样太慢了。哎，我怎么没有想到啊？怎么了？你想到什么？虽然明天是周末，但是还是要麻烦你跟我一起去学校加班，好吗？当然没问题啊。不过加班要做什么？你先别问嘛，你明天先去学校等我，等我买完东西，我就到学校跟你会合。好了，赶紧洗澡睡觉，明天有的忙喽。原来你周末约我来学校，就是要画海报、进教室布置啊？既然他们都不愿意动手做，就由我们两个先从布置教室开始，带动气氛总可以吧？不过一间教室要贴2张海报，光是画海报就是不小的工程呢。所以我才说是加班啊。谢谢林老师当我的好助手。你哦，难怪阿布常常说你是拱宗，他就是说对了。不管做什么事都这么认真努力的，我是你太太，当然要帮你啊。谢谢你。好啦，赶快画吧，不然今天就画不完了。哎，校长林老师，老张，怎么周末也来学校啊？因为之前有些顽皮的孩子会来学校破坏公物，还有校长到任之前有遭过小偷，所以周末我没事的话就会过来巡巡。哎，校长林老师你们在干嘛？我们在布置教室啊。因为校长希望不论是学生还是老师都能实行责任感。原来是这样，那每间教室都要布置吗？
是啊，我们一早就已经来了，刚才好不容易啊，把所有海报都画完了呢。哎，这些海报都是你们画的吗？是啊，你看看，还行吗？画的不错。郭校长、林老师啊，你们也画太多了吧？哎，我的意思啊，你们辛苦了。不辛苦，只要能让孩子们在有责任感的环境下上课，让他们学习得更好，做这些都是值得的。校长、林老师啊，我也来帮忙贴海报，反正啊，我现在没事儿。哦，不用不用，你还是赶快回去休息吧。没关系，虽然我没念什么书啊，不过啊这个贴海报的事情啊，还难不倒我，就让我来吧。校长应该是趁礼拜天来布置的吧？是啊，想不到校长这么有心。徐老师，徐老师啊，你进教室了没啊？这时间都还没有到，进教室干什么的？一大早你嚷嚷个什么劲儿啊？你看看茶我都帮你煲好了，喝茶喝茶喝茶。啊，这茶等会再喝，你先跟我进教室去看看啦。教室有什么好看的？哎，你跟我去看就对了啦。走啦走啦，快点啦，慢点慢点。徐老师徐老师，来，这边。啊，是啊，你们赶快去扫地啦，到外面去扫干净，去。徐老师，你看，这每一间教室都贴上这样子的海报了。我听老张说啊，这是校长跟林老师趁周末的时候跑来布置。校长他这是什么意思啊？他是想要用这种方式强迫我们实行大单元教学吗？他爱做就让他做，关咱们什么事啊？可是这公布栏都已经布置好了，那咱们该怎么办啊？什么办啊？他以为这个贴了标语就能让学生跟老师增加责任感吗？他未免想得太简单了吧？各位老师，相信大家在上课的时候都有注意到，教室后面的布告栏上有贴上跟责任感相关的大海报。现在林凤朝老师手上拿的这2张小海报呢，是要发给大家，让大家轮流替换贴在大海报旁边，提醒孩子们责任感的重要性。那现在我就请林老师跟大家解释一下。各位老师好，现在大家看到我手上这2张小海报呢，每张要张贴2个星期。第一张是我是清洁大使，教导孩子们要有责任感，做好环境清洁，不要乱丢垃圾，也可以鼓励同学们彼此之间互相监督。第二张是我是归位大使，教导孩子们用过的东西，比方说清洁用品要做好归位，离开座位的时候要把椅子放好等等，借此让孩子们从生活当中培养出责任感。另外，我跟李老师还会搜集跟责任感相关的资讯，我会尽快整理出来，到时候要请各位老师配合。谢谢校长跟林老师为我们做那么多，我愿意在班上推动责任感的活动。谢谢赖老师。校长，我也愿意去推动。谢谢。老丁，我们去烧开水泡茶去。哎，好，走。啊，泡茶。你不是在办公室吃饭，拿着便当要去哪？我想去教室陪我们班上的孩子吃饭，顺便多了解他们。你呢？我打算去办公室陪那些老师吃饭，聊聊天，联络一下感情。可是薛老师跟丁老师他们也在。就是因为他们在，我才更要去啊。今天开会的情形你也都看到了，我得做些努力，改变他们对我的态度才行。但我担心你去了会碰钉子，毕竟薛老师跟丁老师对你我都不友善。
再怎么说我都是一校之长，在教学上，我必须和老师们达成共识；在生活上，我也要和他们成为朋友才行啊。你去陪孩子们吃饭吧，不用担心我。徐老师，今天我太太给我准备了她的拿手卤菜，咱们一块吃吧。哎，不用了，不用了，这是你太太的爱情，你自己吃，我吃馒头就好了啊。对，我吃馒头。各位老师，不好意思打搅了，不知道方不方便一起用餐，顺便一起讨论大单元联络教学的心得。欢迎校长，刚好林老师不在，那你就坐在他的座位上，跟我们一起吃饭吧。好。徐老师吃馒头啊？不是馒头是石头啊。校长好，校长好。你们好。老丁啊，这屋里啊晦气太重，咱们到外面去吃啊。走。好。校长，您别跟薛老师一般见识，因为您刚来，跟他不熟，所以他说话比较直接。没事，是我打搅了。海报贴了之后有没有什么成效？好了，同学们，吃饭的时候不要讲话，这样不小心会噎到的。赶快专心把饭吃完。好了，赶快吃饭。王小琪，你中午怎么没有吃饭？你的便当呢？农事虽辛苦，秋收最欢欣。大家笑哈哈。校长，好了，水我已经帮你加好了。哦，麻烦你了。不麻烦，这是应该的。晚一点我再来帮你加。哎，老张，我今天中午跟老师们一起吃饭，无意间聊到，你跟薛老师很熟是吧？说很熟也还好啦，我们年纪差不多，偶尔会聊聊天。那你了解他的家庭状况吗？我看他中午只吃馒头配豆腐乳，是不是经济上有什么困难？老薛不是经济上有什么困难，他是想多存点钱，以后带回大陆老家孝敬他母亲。他不像我，在这儿结婚落地生根，他一心还想回大陆单身一个，懒得开火，就常做馒头吃。可是只吃馒头这样营养不够吧？我也劝过他，他嫌煮菜麻烦。原来是这样。校长，你刚刚问这些是关心老薛吧？学校每一个人我都应该要关心啊。想不到校长度量这么大，听说老薛对你不太服气，教学上不太配合。我想说你会因此而讨厌他。我怎么可能讨厌薛老师啊？他年纪比我年长，算是我的前辈。有很多地方我还要向他学习呢。至于他排斥我，我想应该是对我不熟悉吧。其实老薛以前不是这样的，一开始他对教学非常热忱，但是这里学生的家长，孩子念不念书他们都不管，加上孩子们调皮捣蛋、惹是生非一堆，
10几年下来，渐渐消磨老师对教学的热情。我多少有猜出是这个原因，可是他对我不服气，应该又是另外一回事吧。我在想，是不是因为我太年轻，所以他怀疑我的能力啊？我想啊，他应该以为校长跟前几任校长一样吧。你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啊？之前来了好几任校长，都把这里当作是跳板。来的时候都说会努力的建设学校，一旦有更好的机会，屁股拍拍就走了。学校的设施都没有改善，老师啊，非常的生气又失望。听他跟丁老师说，以后啊，再也不相信新派来的校长。校长，对不起，我一时多嘴跟你说了这么多。老张，你别这么说，要不是因为你告诉我这些，我根本无从了解薛老师。现在我渐渐能理解他的想法。说真的，薛老师是个好人。如果他有说些什么过分的话，就请校长不要跟他计较。我不会。我现在了解这些来龙去脉之后，我发现我应该要更努力，让薛老师对我改观。我就知道校长心胸开阔。哎，最近我越来越觉得我们学校有你这位校长真的太好了。哎，我还没有做出成绩，你先给我打高分啊！我一向看人的眼光很准哦，我相信校长一定能帮助这些孩子们有更好的学习环境。哎呀，你看我没大没小的跟你说的这些，哎，校长，你刚刚去除草？是啊，除了一小片。那没事的话，我去修理椅子了。嗯，你忙。好。老张，谢谢你。不会啦。这一次的数学考试，大家都考得不是很好。等一下上课的时候呢，老师会帮大家再复习一次。现在老师现在发考卷。蔡若雅，65分。徐洁如，70分。黄小琪，黄小琪怎么不见了？不知道。他说他要回家了。他要回家，怎么没有跟老师说呢？我也不知道。好，那我们继续啊。罗志勤，60分。看来家境不是很好啊。李老师，哎，赖老师，李老师，我跟你说哦，今天啊，我试了在课程里面融入大单元教学，真没想到启发了学生对责任感的重视哎。我跟他们还约法3章，明天要教关于责任感的1篇作文。啊，真的吗？那真是太好了。我正在烦恼，不知道该怎么让我们班上的学生对上课这件事有责任感呢。哎，学生基本资料，怎么了吗？因为我们班上啊，有几个孩子经常缺课。这几天我发现一个叫黄小琪的孩子，他数学成绩并不好，而且下午他没有跟我报备，就直接回家了。唉，我们班上也有这样的孩子，因为父母要出海捕鱼工作，他们就被留在家里帮忙顾家，没办法上课。我下午已经没课了，所以我打算去他家看看。哦，李老师，你要家访吗？是啊。我看这地址有点远哎，不如这样，你跟老张借个脚踏车，这样行动也比较方便。啊，我知道了，谢谢你，赖老师。不会。
请问有人在吗？请问有人在吗？老师，小琪，你今天下午为什么没上课就回家了呢？老师不是要责备你，老师只是想要了解原因。你可以跟老师说，为什么你忽然回家吗？时间告诉我要知道，逝去的青春剩下多少？现实会让生活颠倒，一缕线在追寻的目标，害怕不再被需要。丢了真诚的微笑，好好把握着每一秒，找回曾无惧的年少。大风会再次吹起，风吹在对的时机，他知道吹向的目的地，就差一点到达边际。要值得为自己勇敢找一颗心。